7月29号晚上9:16。Oh my god！ 我现在还没走到那一条有公车的大路，我现在要走去那条公车大路。然后我今天没有带伞，因为我不知道下雨。然后我现在就是仗着我防水衣，所以就走回来。而且刚刚公车站，我本来要搭公车嘛，结果那个公车站有两个女生，青少女，然后用大叫尖叫，就是扯破喉咙那种尖叫去吓路人，然后被吓的是一个白人男生，就是也在等，然后我就觉得很可怜，就是被吓人很可怜，然后吓人的人很可悲，然后那两个女生也是白人，然后我就觉得我不想要跟有这样倾向的生物共处在一个空间，因为我怕，我不知道他们会对我怎么样，所以我就走回去搭，看可不可以接到第二段公车这样子。然后我真的觉得我要买防水包了、欸，天哪，对不起我的包包，幸好我今天没有带电脑。好，继续走。晚上10:16，然后我算了一下我上个礼拜的钱。我上个礼拜31小嘛，然后这边的正值时数大概就是35小到40小，所以我上个礼拜31小直逼正值。上礼拜的薪水拿了，就是我意思把英镑乘个38，薪水纯薪水是12000多，然后一个礼拜哦，然后就31小时，然后小费的话大概是1700。啊，加起来再乘以38，大概就是14000，真的好多钱哦。然后我要找时间去把它存起来，真的是好多钱哦，一个礼拜就这么多钱，真的待业真的会恐惧哎。然后今天排班大咖人很好，就感觉他心情很好。然后我偷看了一下班表，他昨天没有上班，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昨天没有上班，所以今天心情很好。这个是我新买的浴室的那个地垫，因为我本来的那个很便宜，才100块台币吧，应该是 IKEA 的，然后我已经看腻了，所以我就想要买一个。其实我本来有看到另外一个，因为最近要万圣节，所以我看到那个南瓜超可爱，可是它那么多，就是万圣节系列就只有南瓜那个先暂时缺货这样。我就很难过，我就觉得怎么那么刚好，因为它的那个浴室地垫还有什么蜘蛛网，还有那个小就是鬼的样子那个南瓜嘛，偏偏就只有南瓜还没有上架，而且南瓜其他东西什么马克杯啊、茶壶啊、抱枕全部都上架了，就刚好我想要的那个浴室地垫没有，所以我就买了那个 Tesco 随便一个，就是至少有图腾，然后至少是绿白相间，不是纯灰色。今天排班大咖还跟我开玩笑说，因为我今天做 bar 嘛，然后他还跟我开玩笑说，你准备好了吗？有5杯调酒。然后我就说好，然后他就说开玩笑的，就是你看他好的时候就可以是天使，我觉得很多人都是这样，就是好的时候可以是天使，可是坏的时候就可以很坏嘛。可是有些人他只有好的那个模式啊，对吧？那我为什么要忍受你坏的那部分呢？所以我还是要走，只是我现在就是开始有点得失心了，我就很怕那个，我很怕 3D 猎鹰就把我刷掉。我现在开始有得失心了，但这也不是我可以控制的。欸，我刚刚讲什么？我刚刚讲一件事情，好像跟排班大咖有关系。哦，对，然后他今天就问我说，今天白天的时候，就是他今天一整天心情都很好，我跟他搭班搭了7、8小这样子，然后他就问我说，又再次问我说，我大概会待多久？我都会在格拉斯哥吗？什么的？我就说，对啊，就是会待很久。他就说，那你有在计划找其他工作吗？我就说，哦，我好像有点半放弃了，都失败什么之类的。然后他就说，诶，9月之后大家都会开学，你可以做更多小时吗？还是你比较想要做 part time 的小时数？我就说我都可以。然后他就开玩笑说，那50小时可以吗？就一个礼拜50。我就说那个有点太多。他就说，哦，那反正你就是都可以是不是？然后我就说，对啊，都可以。所以如果九月开学之后，他可能会把我排更多小时数。但我当下在对话的当下，我想的都是，天哪，我真的不要待到九月，我真的8月就要走，我真的不能让自己，我也不想让自己，我不要让自己九月还待在这家餐厅，我不要。今天，哦对，然后我就想到我下个礼拜不就是要去面试那个兽医院的行政助理。
就是课业业务类行政助理跟那个三 D 列印吗？所以我就觉得，哎呦，讲到有点想哭，我就觉得，如那两个真的就像我眼前正在飘着的浮木，我真的好想要稳稳的就抓住一个成功登上去，可是我又知道这不在我，然后我也不知道我的表现有没有办法好到我成为那一个被选中的候选人，然后就开始得失心。我当下就是在跟他进行这个对话，我一直在想这件事，然后我真的很想走，可是这真的是很多钱欸，就是一个礼拜是我超过半个月的房租，一个礼拜是我三个月的市政税，这个可能是我欸，可能是我整个冬天的电费，会不会欸，我要看一下我电费多少，但我有点忘记了，反正当时电费那个数字出来我也吓到，而且那时候我还没工作。我觉得期盼尘埃落定的过程跟感觉真的很煎熬，但我其实也是可以哦，现在就一走了之，然后去找这附近的工作嘛，就像我辞职信你的一样的诚实，我就是要找一个离家比较近的。然后我又在想，如果我 3D 列印，因为 3D 列印真的是很完美的一个职缺，因为它等于是我可以学到一些技能嘛，我就觉得我错过这个的话，我也不知道怎么办，我也不知道怎么看待我自己的人生。我就想到说，我不是想说我签证到期前我就是留在英国走走看看，每天这样子晃来晃去吗？那这样我回台湾的时候我就已经30岁了，然后我觉得小时候筋骨很开，然后小时候方向很多，就是你随时要转向好像都很好转，可是到30岁之后你会发现螺丝开始紧了，卡榫开始紧了的感觉，你好像没有办法就是哎这样转，然后可是小时候是可以这样子哎我现在要前进另外一个方向什么的，很感慨。好可怕，我不知道我回台湾的那一就是我真的举家搬回台湾，我啦，我的家就是我这个人嘛，就是整个人举家搬回去会是怎样？